骆驼，骆驼的蛋。骆驼会生蛋吗？会呀。我有个中国朋友，他老是向我吐槽说，伊朗的食物太单调了，哪怕是自己想做菜，也觉得我们那边的食材太少了。那么刚好我这里有个菜市场，我今天想去逛一下，看一下中国的食物到底有多丰富。好大呀！什么南瓜？这什么啊？这是什么？是一种黄瓜吗？哇，看这里的生姜，好便宜啊！这个生姜在这里1公斤的话是20块钱，我们那儿是70、80块钱1公斤，真的太夸张了。我们那儿确实，我感觉这里的蔬菜瓜果种类真的非常丰富。这是什么？榨菜是什么啊？就是蔬菜，然后榨成这个样子。我特别喜欢吃这个。什么？哦，这是什么？山药，用来干嘛的？怎么吃的？还有生活气息呀，这里。这个是那个什么？就是抓饭里面那个。看这里的蘑菇，这里好多种蘑菇啊，我们伊朗只有1种。光鸡蛋，这里也有好多种类。是什么？那个什么骆驼的蛋。鸵鸟，骆驼会生蛋吗？会呀。鸵鸟生蛋的呀，骆驼跟牛羊一样。这个菠萝在我们那儿算是一个奢侈品，但是在这里感觉还挺便宜的。7.8元，可以给一斤吗？8块5。对吗？吃了。谢谢。哦，谢谢，谢谢，好。刚才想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买的这个火龙果才8块钱，然后我打开了这个支付宝看了一下，我付的居然是8毛钱，所以先回去然后补上一下吧。这个多少钱呀7块8。7块8。我刚才是不是付错了呀？8毛，我付的才是8毛，对。7块8一斤，8块5毛。就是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。刚逛了一圈这里的菜市场，感觉这里的食材种类确实非常丰富，伊朗有的这里几乎都有，然后这里的很多东西我们那儿没有。另外一个，很多水果感觉在这里比我们那儿便宜多了，像我买的这个火龙果才花了8块钱，这个在伊朗想买的话，至少是20、30块钱。